因为郭麒麟那期是老丈人和女婿第一次上门见老丈人，是不是？走啊！啊，空手来的呀，没拎点啥，不用带东西。我点心你吃吗？我这带。知道我有糖尿病，特意给我带的。可以啊，我俩现在如胶似漆。你俩是一对如胶似漆的情侣。对。如胶似漆，我们俩现在如胶似漆。哎呀，你俩对甜点儿整的。对呀。然后你们遇到什么问题呢？我们才能参与你们这个。我们是谁？啊，要不是那种吧，就是你俩又结婚了，第一次见家长。对对、啊。就是两方家长。那谁边哪边是我的家长？谁是我家长？谁是？我是邻居。你是邻居。你是邻居。还有邻居。你来他妈吧。我来你妈，你是谁妈？你是我，我是你妈。哦，你是我妈，行。现在叫两声，习惯习惯。我是你哥吧？这我哥，你来一个。我来个谁呢？他爸。他是谁的？都行。谁爸？我来你爸。这我爸。这我哥。爸。不用，让你当爸也行。不用，我喜欢演年轻。我是你爸。你俩两口子。那你是邻居。他邻居，这是他妈。那我爸呢？我是你爸，哎，俺是能叠，你还自己问，我是能叠，你还自己问，所以我们是一家的。那这就把那位置换一下吧，对啊，对吧？哎呀，邻居在一边的，那咱们的矛盾点在哪儿？这还有配音的，配音我在配音哦，没推呢。亲，你自己来的？哎呦，妈！孩子，这是妈啊！哎呀，这是我爸！哎呀，叔啊叔啊叔啊！这是这是我爸，老李老李老李。然后这是我哥，叔啊叔啊叔啊！坐吧坐吧！哎呀，孩子真年轻，你踏实。爸不是说，哎呀，哎呀。坐吧，对，爸，你坐这就行。行好，你坐这就行吗？行，你不用安排我。哎呀，喝水吗？我不喝。想喝什么点？我喝酒。先生您好，需要什么？哎，浩儿，浩儿，哎呀，太好了，见了，哎呀，坐，哎呀，坐，先坐着，没坐，哎呀，坐看，这怎么回事？哎呀，太巧了，哎呀，浩儿，好久不见，怎么是你？啊，嗨，是谁？这是我哥，我发小，怎么着？你那么大呢？你是谁？哥来的都是客，坐。你叫另外一个服务员，服务员 B。不能，咱们就老人就该撒手就得撒手了，这不行。是老人得撒手，我不老。你不老？你问他，我经常去花园跟那些老头子跳舞啊，他们都没说过我老，都说我特别好。叔叔。那父亲有什么这方面？父亲就是看母亲是吧？对对对，就我们家是他说了算。是。哎呀，那不行，那男人不当家了。咱们，你说这样的孩子，你说强势的母亲，我还强势，很拿事儿。我还强。可温柔了，平时可温柔了。我是这么想，因为我特别的就是会生活。然后两个孩子在一起呢，我每天起来给他们收拾收拾屋子呀，打扫打扫卫生，做做饭啥的。哎，那能用你干吗？那不成保姆了吗？哎呀，那老人到一定岁数不就保姆吗？你说那玩意儿说的，都我干这些事。哎、是，那你说整个房子，这房子主要是吧，是我们俩出的首付。是，那你不是给孩子买的吗？咋的没房子了？写的他的名儿，想说俩人自己努力啊，以后呢？是，我觉得我姑娘这一点就做的特别好，就不看眼前，就愿意跟他一起吃苦。但你说咱们能帮一把，还是得帮一把。
四百平房子也不能叫吃苦，四百平吗？也行。没告诉你爸呀？爸，要不你也来住吧？这么大，那我也想去住了，我也来呢。哈尔滨，咱们对对对，四百平的咱都可以。哎，四百平几室啊？四百平不得五？那不得五室啊？五室了那。那我俩一个屋其实就行。那不不，我得跟浩哥，咱俩哥们一个屋。那够了。咱先聊咱的，洗菜吧。你咋这么窝囊呢，浩？你也不说两句，真的是。哦，咱们这儿啊，就哎哎，你俩是什么属相啊？我属猪。啊，你呢？属。哎呦，他俩不合适。我他。开心的锣鼓敲响年年的喜庆。哎呦，人生没关，人生没关。阳光里油彩涂红了今天的日子哟，鲜活的花儿是我们的笑容。爸，哎，今天是个好日子，吉祥的事儿都能成。过年啊，对吧？今天是个好日子，打开了家。他是不是太高了呀？能降 key 吗？越大越长。不能哎，不能吗？哦，有有音调，降了，再降一个。的歌声传四方，举头望天，只见雁两行。音乐声大一点。为我写了这个 MV， 他是这样，手插着鼓都这样。相思布满江。这夜无眠，爱的路太长。来了，你的脚步流浪在天涯，我的思念随你到远方。爸多才多艺，这么多年我没发现呢。生命之什么长，是你让我想你想断肠。你的脚步流浪在天涯，我的思念随你到远方。要来给你配 MV 啊！水星如果今生不能与你结呀结成双，来世花月已为你身旁。要写就是我心中的棉花糖，甜蜜的梦想，彼此牵起的双手，谁都不要放。去眺望在远方，细数快乐和希望，展开翅膀，我们自由飞翔。一起唱，你就是我心中的棉花糖。这会儿深情对望了，他俩也太不甜蜜了，所以那是词儿都到这儿了。在远方就这样自由的去流浪，爱在我们心间悄悄绽放。是天堂。哇哦，还有那个